雨中拍戏偶遇赵露思，大方与路人合影，关掉美颜依旧仙气。凭借最美的事，她进入了大家的视线。其实赵露思在上学的时候比较突出，有网友晒出了赵露思的照片。她在外面遇到了赵露思女神，那时还在下雨，受天气影响，赵露思拍了好几张都不满意，直到导演满意她才收工。好在剧组的工作人员比较热情，人家帮赵露思整理道具和服装，男主也很有耐心。拍完这一幕，赵总发现有几个路人围观，便主动打招呼，笑脸真的很美。那时候的赵露思人气不高，也算是一个不温不火的女明星，但是举手投足之间却透露着不俗的性格，估计她的粉丝会很开心。当路人要求合影时，赵露思爽快地答应了，还大方地和路人合影了几张。虽然拍照的时候美化效果是关掉的，但是并没有影响到赵露思的颜值，因为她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女生，用美颜滤镜去刻意改变五官的形状会适得其反。所以生图下的赵露思还是个仙女，长相特别耐看。不得不说，赵露思这个人品真的是太有魅力了。最后路人也很满意，和赵露思来了一张美美的合影。各位网友，你们喜欢赵露思吗？跳绳作为最高效的有氧运动之一，一直是众多健身爱好者减脂减肥的最佳武器之一。其实不仅是健身爱好者，热爱跳绳的明星也比比皆是。比如女神容祖，她在社交平台发文称，经过不断的跳绳训练，她从跳绳500跳到1800，每次热身至少跳绳2000次。年轻的小花陈钰琪拍完戏回到酒店就在房间里跳绳，没地方锻炼。她说，跳绳可以强身健体、减肥、消水肿，同时打发时间。跳绳是一种简单快速的减肥运动，连续跳跃10分钟所消耗的热量相当于慢跑30分钟，燃脂率约为跑步的3倍。当跳绳速度加快时，跳绳会变成有氧和无氧相结合的训练，在减少肌肉流失的同时，还能在跳绳后继续燃烧脂肪，最大限度地提高燃脂效率。甜瓜来了，顶级男艺人重逢富二代女友，杨洋、乔欣、周扬青趴在枪口上。3月5日，有媒体爆料爱瓜，一流男星成为豪门女婿，一流男艺人与富二代女友复合，而这位富二代女友就是一个网络名人。据媒体报道，这位顶级男艺人和女友已经在一起多年，2年内结婚也不是没有可能。让我们看看是谁成为女婿。毕竟女人有钱，可是顶级男艺人也很有钱啊，能收入囊中上流，成为女婿，说明女方家世不凡。但谈起爱情，谁又能说得准？据说这位顶级男艺人拍戏的时候睡过某95小花，那个时候他还没有和这个富二代女友分手呢，这无疑是一个渣男。那么网友猜测，会不会是小猪和周扬青呢？周扬青是网红富二代，当年小猪出轨导致2人分手，小猪和周扬青相恋9年，最终还是分手了。当时周扬青宣布了分手的消息，9年感情的错误付出，他也觉得一文不值。现在周扬青又传出新恋情，他被拍到与小10岁的偶像段星星恋爱，他很甜。有网友表示，小猪算不上顶级选手，他从来没有上过顶级。周扬青不会回首往事，如今他一心投入事业，爱情兼得。有网友猜测杨洋和乔欣，杨洋确实是娱乐圈的顶级男艺人，但是乔欣不是女网红，而且杨洋和乔欣已经澄清过很多次了，所以绝对不可能。后来网友猜测是窦骁和何超莲，Z 女星周冬雨和赵丽颖。据媒体报道，这位顶级男星与富二代女友重逢，并曾与2位 Z 姓女演员结婚。何超莲不是网红，但赵丽颖也不是95后小花。何超莲确实家世不凡，典型的富二代，但她不一定要当网红才能赚钱。丈夫窦骁和何超莲相恋多年，起初人们并不看好他们，认为他们不会长久。热恋期间，分手的消息不断传出，不过最近2人却传出了结婚的喜讯。据了解，
伴娘定为邓紫棋和阿娇，窦骁和何超莲也被排除了。那么他们是谁呢？还在等待媒体透露当事人的真实姓名。突然好怀念卓伟，现在吃瓜比做高数还难。卓伟最老实，他是行业标杆。现在狗仔爆料，并没有透露真实姓名当事人，让网友们猜啊猜。最后我把能想到的都排除了，还是猜不出来。大家能猜到是谁吗？欢迎大家留言一起讨论。杨洋下了飞机，腿一瘸一拐的，网友们笑出了声。娱乐圈里有很多一线艺人，有很多帅哥，也有很多粉丝，他们有着前所未有的影响力和号召力。这些艺人和明星依然具有榜样的力量，他们在人间、演技、颜值和身材都非常受网友和粉丝的喜爱。这一期我们一起来聊聊大男孩、优秀男艺人杨洋。他是90后，文化学院舞蹈系毕业，潜在的气质让他在影视剧中以及现实生活中的他们个个都拥有独特的气质，这是其他艺人无法比拟的。左耳、奔跑的神探、路过你的世界、三生三世十里桃花、先锋、明日援兵道，更多电视剧、新版、红楼梦、舞动乾坤、在一起、全职高手、你是我的荣耀、特战荣耀、试试看世界、我的人间烟花、一笑倾城、旋风少女、盗墓笔记、花开的半夏等，还参与拍摄了归心、追星、守护与不放手、至死不渝、茉莉之恋、治愈之岛等多部微电影。向往的传说、父与子、安心的温柔、自信飞翔、为了17岁的自己等 MV， 还发行了多首音乐单曲，包括最好的、爱的力量、瞳孔里的太阳、爱疯了、夏日瞬间舞、像个偶像等等。他可以发现他是一个多才多艺的大男孩，所以在网友们的眼中是非常难得的，因此受到了很多粉丝的高度赞赏，人气也非常的高，成为了人气小哥哥之一。那么除了演艺事业，生活中的杨洋也是非常的幽默风趣，他的行程也引起了很多网友的关注。最近网友们又被他逗乐了，他真的是一个非常有趣的大男孩，有着有趣的灵魂。3月4日，杨洋下飞机时一副梦回花少的姿势，被粉丝调侃一瘸一拐的模样，看起来腿都麻了。而网友的评论也让大家一起讨论起来，喜欢蹲麻的感觉，还有网友表示跛脚的感觉真的很有趣，喜欢腿麻的味道似的。这种现象不仅仅是杨洋造成的自己，想必网友们也有自己的人生经历，比如有的时候坐在椅子上久了，有的开车久了，有的趴在桌子上睡了久。我大概有这种感觉。不同的是，杨洋在飞的时候是这样的，网友们差点笑出声来。那么对于这件事情你们怎么看呢？你遇到过这样跛脚的经历或者尴尬的场面吗？但是你是怎么解决的？与我分享你的想法。